台南市休闲农业观光发展协会咧，今仔日十二月十九日咧，在时啊九点，伫中亚艺文中心咧，主办2021台南时令小旅行创意农游成果嘉年华，为了强化休闲农业甲台南特色的景点连结咧，透过台南时令小旅行推广，以台南市各地具有观光历史、文化、艺文特色的景点串联，予台南观光更加丰富多元、好耍处处的成果嘉年华。十大产业：茶、米、花、果、蔬、鱼、畜、咖啡、香药、燃草、磷为主题，串接台南时令小旅行甲农业相关的体验活动，予好耍的农游内容呢。甲优质的台南农特产品呢，予各界更加侪人员认识，并产生进一步合作的模式。农业局副局长的陈仲杰表示：“哦，我们今天啊，这要办这个我们台南时令小旅行哈、哦，这个成果的嘉年华会，最主要这个时令小旅行的成果发表会哈、哦，最主要就是讲要将咱台南农业十大产品，交咱的各地的文化艺术，还有观光景点等等来结合，哦，啊来结合了的时阵，会当让大家知影。”咱台南有足侪好佚佗的所在，哦，啊，利用今仔日这嘉年华会，会当将咱即届所收集起来，啊，所整理起来的资料，哦，大家来知影，讲咱台南有足侪好佚佗的所在，吼，啊，让咱台南的观光产业能更加多元化。另外，即届吼特别讲，咱有办理讲国际学生行销吼，即个博文的竞赛，哦，咱利用即个国际学生因伫咱的网络的 FB 的经营吼，啊来行销咱台南市的一挂实力的小旅行，还台南市的观光产业让跃上国际吼，对未来咱台南市的整个观光旅游会当更加大的进步，对咱农业嘛有更加大的，我大家知影讲咱台南市吼，咱台南这所在有足侪。咱不管是咱的观光、咱农业，拢做一个好所在、啊好物件，啊介绍来国际上，大家拢知影。以上，谢谢。感谢大北门新民路，阮今仔日的活动，多谢恁的来采访，予咱的乡亲大家了解。这个活动是咱农委会伫咱年度设台南市休闲农业。咱讲啊，做节令游台南，所以节令游台南就是讲，咱台南市有丰富的农产品，一年四季只有不断。啊，咱这个计划是啊，写做时令，咱在地咱拢了解吼，迄物件有季节嘞，所以为春天甲冬天，咱拢有无同款的物件。而且咱台南市包山包海，所以呢，为山顶平湖到海边，咱都有咱的特色的物件。所以，那咱伫网络看到的啊，咱台南的乡亲，多多来台南佚佗，专程来台南，一日无够，上好是三日、四日，甚至五日，深度的旅游，好好啊去了解台南，安尼就予你吼一撮台南去了解到规个台湾的农产品，了解到规个台南市的休闲农业，了解到台南市的文化、的食食吼，所以有机会大家多多来台南佚佗，感谢，谢谢。关时令小旅行哦，非常好的地方，农产特产，欢迎大家来。那么附近呢有个台湾白河万里长城哦，非常好玩，可以穿越古今。去的话想当皇上，像我就当皇上，这当贵妃啊，这嫔妃啊都可以哈、哦，这不用钱的，去那边只要买个门票就可以进去。因为山河山海关、英雄关、美人关。非常非常好玩，穿越时空。然后过去呢，就水有同源啊，关子岭啊，六同溪温泉、啊，非常好玩哈、哦。还有到我们这个所有的农场，很多家这样三天两路游，非常好的。谢谢大家，欢迎大家、哦、到白河万里长城到台湾来游，谢谢。
来宾请掌声，谢谢。谢谢您。那第二位是我们的这个 Novi 同学和 Miles 同学。第三名是黑比同学哦，谢谢他，谢谢，感谢。好，来，我们先发奖。那个黑乔宝贝，谢谢大家。我叫苏琪啊，我是印尼人。I'm really grateful for being here and really thankful for the Tainan Leisure Agriculture。Associations for supporting us to be here. 他在成大是念医学院的哈，我们再讲一次是他的所谓的。谢谢，谢谢德乔。谢谢德乔 ，That's right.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Oh yeah. 这个。哎呀，大家好，哎呀，大家好，加宝贝。谢谢掌声 ，Thank you.是念成大的机械工程的哈。Actually, I am surprised with this, like this tea. This is because in Indonesia we don't have lotus tea. But in here I can find this lotus tea. Is, and I when I taste is delicious. I like it. 那时候他们国家没有喝过这个，他很喜欢这些东西。那很多老板都送他们的东西，他们打算要把这些东西上传到很多的国家的网站，然后他们放上 IG、FB， 再跟大家台南的那个休闲农业的产品的部分。嗯，谢谢，感谢，谢谢你们，谢谢，那也很棒。你看他们穿我们的衣服，来宾请掌声，谢谢，恭喜恭喜，谢谢。那下。来宾请掌声，谢谢，恭喜。今日在现场有东兴国小的萨克风表演、外丹宫社团表演、甲精彩的街头艺人表演，也佫有趣味农产品的竞标活动。主办单位表示，现场也佫有准备了800份左右的农特产品的透过体验活动，甲有奖征答来分享哦，前来的游客。以上是台北门新闻网报道。